转速越高越费油。就比如说我这台车，现在停在原地，转速大概是900多转，将近1000转。我记得新车刚买回来的时候是800转左右啊，油耗呢以前5、6个，现在有时候能到。耗会变高。接下来我们来清洗它。首先打开点火开关，然后用一块砖头压住油门踏板，压住以后，节气门的阀板就自动打开了。然后把这个节气门清洗剂喷在抹布上，接着用毛巾把节气门阀板周围的脏东西给它擦掉。哇，你看真脏，擦拭干净。再撤掉砖头。最后把这个盒子给它安装回去，同样不需要任何工具，用手往下轻轻一按，就安装好了。下面咱们进到车里，发动车子，看看转速到底有没有降低。如果有的话，大家帮我点个赞。刚才洗节气门之前转速是900多转，来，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，现在这个转速已经恢复到800转左右了，基本上是新车的状态啊。油耗呢肯定也会降下来。怎么样？洗节气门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